除夕夜，班级群里导员突然退群又加进来，紧接着发消息：你们都回去过年了，老师一个人孤零零的在学校，可以回来陪陪我吗？我盯着这段信息，心头疑惑不已。群里又有人开始讨论烈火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宿舍门打不开，如果真的着火了，我们岂不是要被活活烧死？大家检查一下宿舍里是否有易燃物，或许能避免火灾。陈斌抬头不再看手机，认真说道：有道理，大家赶紧找找自己宿舍的易燃易爆品，毕竟我们最了解自己的东西。张岩二话不说开始翻找，王雪娇却冷笑着坐在椅子上：我受伤了，没法动，真要火灾也是小雨的错，她刚才捅了我，活该大家被烧死。张岩和陈斌的脸色沉了下来，王雪娇却毫不在意，从兜里摸出一根烟，点燃后吐出一口烟雾，打火机的火苗在她指尖跳跃。看什么看？信不信我现在就把宿舍点了？她目光阴冷地盯着我，我无视她，冷静地分析道：危险可能不来自火灾，导员的话更像是规则，而如果这是规则，那真正的危险应该是……突然碎裂，宿舍瞬间被水流吞没，猛烈的水势汹涌而入，宿舍门却依旧紧锁，水无处可排。这太不合理了，我们在6楼，怎么可能被水淹？陈斌不可置信地说道。张岩想靠近窗户查看，可水势太急，根本无法接近。短短几秒，水已淹至膝盖。王雪娇尖叫一声，慌乱地爬上床，可床架不知何时布满了密密麻麻的尖刺，她的手掌被扎得鲜血淋漓。微信群陷入死寂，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。我站在水中，努力让自己冷静思考。水是为了灭火而来，但门被锁住，我们无法逃出去，这绝不是死局。水势迅猛，很快便没至腰间。我咬牙朝宿舍门走去，拧动门把手，虽然依旧打不开，但我敏锐地察觉到门上的锁换了。就在这时，水已漫至我的脖子，呼吸变得困难。忽然，一只手将我猛地拉起，我回头一看，是张岩，他站在椅子上，我与他勉强共用一个立足点。陈斌也站到了椅子上，唯有王雪娇踩在叠起的2张椅子上，居高临下地看着我们。他见我望去，得意地冷笑：抢资源靠本事，这椅子又不是你家的，谁先拿到就是谁的。陈斌和张岩见状，想要帮我抢回椅子，我连忙拦住他们，低声道：现在没时间和这个阴暗脑瘫争执。水位不断上涨，哪怕站在椅子上也即将淹没口鼻。我紧紧盯着窗户方向，心里清楚，如果这不是死局，就一定会有活路。果然，水流中忽然闪过一道反光，我定睛一看，是一把钥匙，钥匙后面系着一条长长的粗布麻绳，显然不是巧合，而是刻意为之。钥匙很快被水流吞没，我深吸一口气，埋头紧盯它的去向。诡异的是，钥匙竟随水流一路飘到宿舍门口，自己稳稳地插进锁孔，旋即顺时针轻轻一转，咔嗒，门锁被打开了。我立刻潜入水中，游到门前，发现门把手已经能拧动，但水流从窗户不断灌入，我一人对抗不了水流的压力。情急之下，我抓住钥匙后面的麻绳，猛地浮出水面，大声喊道：大家潜水，抓住绳子，一起发力打开宿舍门，咱们就能活下去了。陈斌和张岩毫不犹豫地潜入水中，找到绳子。王雪娇却依旧站在椅子上，抱着肩膀冷眼旁观，仿佛事不关己。床铺上布满尖刺，无法借力，我们只能尽量让身体贴近水面，借助浮力增大拉力。我伸出手指倒数示意，3、2、1，三人同时发力，宿舍门微微颤动，开了一道小缝，水流疯狂涌出，有效。我心中一喜，水能排出去，说明楼道里没有积水。然而水压过大，仅凭一鼓作气的力量，我们根本无法维持。刚开一条缝隙，便又被重重关上。我们3人反复尝试几次拉开门缝，却都无法彻底打开。水下体力消耗巨大，很快我们就濒临力竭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这时，王雪娇终于被水逼到了极限，她站在高处，轻笑一声：真可怜，记住我的救命之恩吧。话音刚落，她潜入水中，单手抓住绳子，加入了拉力。这一回门再也没有合上，在我们一起发力下，门缝越开越大，水势猛地冲击出去，压力逐渐减小。宿舍门终于彻底打开，汹涌的积水倾泻而出，仿佛洪流决堤。神奇的是，楼道里并无积水，而我们4人则狼狈地瘫倒在地。王雪娇率先站起身，得意地甩了甩湿透的头发，嘴角噙着冷笑：你们真是没用，最后还是靠我救的你们。陈斌喘息着，眯眼看向他：求生剧情里总会有个猪队友，看来你就是了。张岩气得脸色铁青，咬牙切齿：这2次都靠小雨才活下来，你再拖后腿，信不信我宰了你？说着，他正要起身教训王雪娇，忽然脸色一变，甩了甩手上的绳子，却发现手被死死粘住，挣脱不得。我也试着松手，但绳子如同强力胶般粘住我们所有人，根本无法摆脱。对面宿舍的门此时也被打开，里面的3人手里同样握着一条绳子，脸上写满困惑和惊恐。下一秒，一道奇怪的声音回荡在楼道里，音色扭曲癫狂，既像男又像女，仿佛是导员的声音。恭喜各位在这场灭火游戏中活下来了，不过没关系，大家还有其他机会去死。为了迎接新年，我特意为大家准备了生肖献礼。今年是蛇年，宿舍楼里已放入大量蛇，当然他们无法进入宿舍，但生肖是神圣的，需要供奉，所以接下来将进行一场拔河比赛，输的人将成为他们的食物。